内敛四野，心里越是害怕，脸上就越有正气。温润八野，既想了常人无法想的权贵，也得要做点牺牲。野心九野，难道我们就不能拼死一搏？也好比被他步步逼死降呢。率真十野，所有的人都觉得我很蠢，我是不是很笨？桀骜十三野，我总想有一天自由纵横在天地间。情义十四野，我除了要还清白，我还要为八哥讨回公道。这座迷失之城里，每个男子的秘密，九月为你一一揭晓。2011热门监工夺嫡女人大戏，步步高音乐手机，步步惊心，集万千引你，只为不负你的等